明朝，一个背负着辉煌与悲哀的朝代，缘起一只碗，面有一根绳。作为汉人文化的最后朝代，有人骂得狠，有人爱得深。它的覆灭咎由自取，但也却在汉文化艺术史上熠熠生辉。四大名著中有3部出自于明朝，而《红楼梦》实际上也是在思念明朝。明朝的那些事，至今仍有影响。明朝甚至对上海的诞生也起到直接的作用。万历那年，让我们浅探那平平无奇的一年。万历展，一个国家级的展，放在区博物馆展出，我心生存疑。后来我突然明白了，本视频最后我会说下我的想法。昆于万国全图，由意大利传教士利玛窦和万历进士、明代科学家李之藻合作绘制。该图与我们今天的世界地图已经很接近了，但明朝人一直觉得大明是世界中心。然而实际并非如此，因为考虑到中国人的接受度，才将子午线偏移170度。看起来明朝虽不在正中，但仍在中心位置。这幅有悖于中国传统观念的地图，却依旧得到万历皇帝的认可和喜爱。地图中明确有了亚洲、欧洲、南北美洲、非洲、北极洲，而南半球留白并标示南方大陆，拉丁文是 Australis， 就是今天的 Australia， 澳大利亚。说到明朝，网络上的专家们已经有很多诠释。有趣的是，日本对明朝历史的解读也很多。自明成祖迁都北京后，各种影响跨越至今。关于崇祯，因为一些众所周知的原因不便说，但比起他的祖先，他也算勤政了。那他这位懒惰的祖先，虽然充满争议，但是的确命好，有张居正辅佐，又正处盛世。他就是黄仁宇笔下万历15年的大男主明神宗朱翊钧。今天我们来看看这位大男主和2位非女主的合葬墓里的宝贝吧。说到合葬墓，也就是定陵，拥有很多诡异传说，至今有称定陵的挖掘是考古界的奇耻大辱。热火生活后，万历皇帝和小端皇后的棺椁终于被打开了，映入眼帘的景象让人惊叹。这是一顶是用纯金制作而成的皇冠，虽然已经时隔数百年，但这顶皇冠的色泽却丝毫都不减当年。这顶皇冠现在就在眼前，当然它是现代工艺的复制品。金翼扇冠，顶级国宝，全部由0.2毫米的金丝纯手工编结而成，重达826克。而皇冠上的立体双龙细珠造型，仅龙鳞就有8400片，每一片龙鳞皆为手工焊接。在当时毫无机械的情况下，只能感叹下古代劳动人民的智慧。这铺满龙又装饰着繁复珠宝玉石的冠，一眼便知只有身份极高的人所佩戴。12龙9凤冠是孝敬皇后的凤冠，我们看到的也是现代复制品，样式之华美，色彩之艳丽，您或许能想象当时考古出土那一瞬的惊艳了。凤冠正面顶部是1龙，中层7龙，下部5凤，背面上部1龙，下部3龙，两侧上下各1凤，龙凤均口衔珠宝串饰，龙凤之间插饰翠银、翠叶。冠后面下部左右各嵌金龙首1个，龙口衔薄并，左右各3扇。全冠共有宝石121块，珍珠3588颗，小红宝石18块，冠总重2595克。工艺方面，金龙为花丝工艺，通体的蓝色饰物为点翠。花丝工艺是将不同粗细的金丝、银丝搓制成各种带花纹的丝，再手工加工制作。点翠就是用翠鸟的羽毛填充首饰颜色的工艺，也就是把活体翠鸟的毛，因为羽毛在不同的光源下可以呈现出蓝紫、湖色，显得富丽堂皇。凤冠上点缀的红蓝宝石皆为东南亚朝贡，红蓝宝石体现的就是明朝宇宙中心的思想。孝敬皇后，此冠拥有者从未佩戴，此冠是其孙为其追封之物。可能因为这位皇后生时极度卑微，后代想要用这顶级皇冠一雪前耻吧。大鹿带，万历帝服饰以大块祖母绿与红宝石镶嵌而成，银带像黄色卷条上有墨书宝藏库取来大鹿带，故之其名大鹿带。带上缝缀20块嵌宝金垮，正中镶祖母绿1块，四周嵌石榴紫红宝石及珍珠数颗。经中国地质博物馆鉴定，定陵出土的这条大鹿带，其上祖母绿色绿透明，品种极为名贵，是真正的无价之宝。这些宝石里往往包裹有定向排列的其他矿物，如果排列得当，则会在表面聚合，形成一道光芒。目前世界同类腰带仅此一条。从明代的配饰来看，宝石是标准搭配，珠光宝气，流光溢彩，形成明代独特的金玉珠宝镶嵌，体现了艺术审美多元化的发展。白玉制成的镂空金盖金托盘玉碗，碗盖用黄金镂空铸造了环绕的蛟龙戏水造型。这只花卉纹碗以白釉青花为饰，胎体轻薄，色泽明快，晶莹剔透。明代瓷器技术以炉火纯青，而万历后期发色质量高速提高。
明朝以礼制为主，法制为辅，礼乐在国家政治生活中起主导作用。为了彰显国威，经期多用于各种宴席。视死如生，讲究的是厚葬，陪葬品除了生前器物，也有陪葬用的新器具，称为冥器。所以不要把明朝的物品随意叫做冥器哦。万历大明会典记载，明朝皇帝官服以冠冕服等级最高，是皇帝祭祀天地、宗庙、社稷、先农以及征旦、冬至、圣节、侧拜时服用的礼服。眼前的这条叫如意福寿滚符，其实也是复制品。滚符纹饰有日、月、星辰、山、龙、华虫、棕衣、枣、火、粉米、符12张图案，这12个图案各代表不同寓意。耗时13年，使用了5万米长的金线和6000根孔雀绒毛等10几种珍贵材料完成。绿至金装花通绣过肩龙饰地缎立0米加1，以暗花升降龙细珠4季花卉纹为底，胸前为2龙细珠纹。背部是正面龙细珠、海水、江崖、4季花卉、八宝纹。这件名字超长的衣服属于万历第1任皇后孝端皇后服饰。万历一朝，前期欣欣向荣，而后归于沉寂。政治虽衰弱，但人文未起，晚明文化艺术达到高峰，手工艺技术突飞猛进，华服、美玉、金银器、宝石结合的美轮美奂。万历一生功过是非，实难评论，但上海的发展的确在万历时期达到新的巅峰。虽有时倭欺华之说，但是嘉靖年间，上海的确受到频繁倭寇骚扰。如若万历不援朝抗日，上海难安，生活更困苦。倭寇平息后，将城墙附近的庙宇搬上城墙，使之成为人们栖身和休闲之处。于是就将城墙上的4处高台改建成殿、台、楼，有了户上八景，一备天下。万历年间，上海的土布遍布全中国，上海成为江南最富裕的一个县。万历中兴，在万历朝的48年间，没有倭寇骚扰，闵行区内香火不绝，比嘉靖年间集镇发展速度还快，终于成为江南商贸重镇。我想，这或许是万历展放在了闵行博物馆的原因之一吧。